大前37年，西陲灾荒，饿殍遍野。为巩固边防士气，皇廷急诏：投军者可领官家配给妻室1人。换气的都气味，晚了就只能吃席了。慢点儿，这玩意儿能当砖头使。大爷，还有吗？没了，官府粥棚都关了，想吃饱只有一条路。哪？东门募兵，不仅管饭，还发老婆。哦，发老婆，我这就去。那是去送死，饿死是死，战死也是死，死前还能领个老婆，这波血赚。这也是你能来的地儿。军爷，赏口饭吧。管，一按门关不咬废物。下一个。哎呦喂，又来个风吹倒的，断奶了吗？我要当兵。当兵？你也配？回家喝奶去吧。开启特种兵视觉分析，张标：虎口光滑无茧，展姿虚浮，重心不稳，瞳孔涣散凶狠但无杀气。数据分析完毕。看什么看？想死是吧？我再看一个子人。什么？虎口没茧，说明你没怎么摸过刀；下盘不稳，说明你没上过阵；眼神发虚，说明你只是色厉内荏。你这种人上战场活不过3秒。放屁，老子是百户。百户？花钱买的吧？你找死！出拳慢了，我要是你敌人，你现在喉咙已经断了。现在能登记了吗？拿着去西城。第1步搞定，接下来该去领我的新手大礼包了。这能退货吗？退货？你是想去挖矿？肺热、虚寒，长期营养不良，这老头缺的不是药，是补。机会来了，小孩，做个交易。你要干嘛？这个牌子换你这筐蛋。那是兵牌，丢了要杀头的。你就说换不换吧。换。干什么？还没轮到你。不领人，送礼。给我。您咳得厉害，这点鸡蛋拿回去补补身子。你那兵牌呢？换了。值得吗？没兵牌可是死罪。您身体重要，死罪那是以后事。有点意思，这年头还有这种傻子。跟我来。那是……进去吧，算你积德。在那一刻，虾仁听到了自己心跳漏拍的声音。这哪里是老婆，这是仙女下凡落了难。我靠，这是单抽出了 SSR 隐藏款。带回去吧，他也是个苦命人。谢了。凭什么我也要送鸡蛋？拿着，热的。多谢。虽然是毛坯房，但胜在通风。能遮风就很好。你不嫌弃？我是罪臣之女，能活着已是万幸。罪臣？家父苏振清得罪那个9000岁。好家伙，开局地狱难度，老婆还是满级仇恨号。苏婉儿是吧？是。记住，在这里没有罪臣之女，只有我虾仁的老婆。天塌下来，我顶着。诉说这流年，沧海桑田，望你如华夏。特种兵王虾仁穿越濒死流民，为了一口吃的和官府分配的老婆，他当众反制了恶霸百户张彪，更用一筐鸡蛋从老族手中换来了身份成谜的绝美女子。他很怕，但不只是怕我，这种恐惧是刻在骨子里的。这个给你，今天入伍时领到的唯一一个窝窝头。你不吃吗？我扛得住，你再不吃，明天就真饿成冰雕了。这破屋子四处漏风，必须想办法搞点柴火和吃的，不然活不过3天。今晚你睡床上，我在地上躺着就行。他竟然要把唯一的床让给我。你别多想，我睡觉不老实，怕半夜踢到你。快睡吧，明天有的忙。你不怕我吗？怕你什么？怕你吃了我。我是罪臣之女。我的父亲是前户部侍郎苏振清。苏振清，那个弹劾魏忠贤、反被满门抄斩的东虾党骨干。
我靠，开局就杠上了终极 BOSS 魏忠贤，这地狱难度还真是名不虚传。我本该和家人一起被斩首，只因我是女子，才被冲入军护所，沦为官妻。罪臣之女，那又如何？在我眼里，你不是什么罪臣之女，你只是我的妻子。苏婉儿，你听着，以前的一切都过去了，从今天起，只要我家人还有一口气在，就没人能再欺负你。他竟然不怕魏忠贤，以后我护着你。穿越的第一夜过去，虾仁虽有了家室，却也背上了滔天的大仇。而眼下，他要面对的是新兵营的第一场考验。都他娘的给老子站直了！看看你们那熊样，也配吃粮当兵？大人您看，就是那个小子，昨天就是他在募兵处顶撞我，还敢威胁我，这种伺候不给他点颜色看看，以后还怎么管？哼，一个瘦得跟竹竿一样的黄毛小子，反了天了的！听好了，在雁门关不看别的，只看你是不是个爷们。今天咱们不练别的，就练一个字：战。所有人扎马步，谁先动，谁就给老子绕着校场跑20圈。坚持到最后10个的，中午加一个肉馒头。完了，这陈老虎一上来就玩这么狠。是啊，俺腿都饿圆了，还扎马步？还愣着干什么？动起来！就这，前世负重几十公斤站军姿都只是热身。随着时间流逝，新兵们腿开始剧烈颤抖，一个瘦弱新兵第一个瘫倒在地，被队官一脚踹去跑圈，接着越来越多人部下。这小子是铁打的吗？去，给那小子加点任务。小子，可以啊，看来你觉得很轻松。给老子顶住了，水洒出来一滴，今天的饭你就别吃啊！哦，还不服？再给你加点料。这他娘的还是人吗？这小子的下盘和控制力比军中的老兵还强。又过去了1刻钟。场上只剩下虾仁和另外一个壮汉王大锤还在咬牙坚持。怪物，这小子绝对是个怪物。行了，都停下吧。总算热身结束了。兄弟，你那腿是铁打的吗？小子，你叫什么名字？报告总旗大人，新兵虾仁。很好，虾仁，我记住你了。虾哥，你可真厉害！俺王大锤这辈子就没服过谁，今天俺服了，以后俺跟你混。混倒是可以，就怕你跟着我得饿死。靠官府这西周，别说练兵了，活下去都难。大锤，我先走了。官儿，饿坏了吧？今晚还是窝窝头。你吃吧，你在军营训练比我更需要体力。让你吃就吃，我自己还有。好，就吃这个你。靠官府是等死，想活下去还得靠自己。新鲜的足迹是野兔，看着刨开的土层，附近应该有它的窝。作为顶尖的特种兵，虾仁掌握着丰富的野外生存技能。他迅速就地取材，用藤蔓和树枝制作了简易的弹弓和几个精巧的犯锁陷阱。前世的生存技能总算没白练。搞定，肉有了，接下来就是该怎么把它变成钱了。你从哪里弄来的肉？说了让你别担心，跟着我，饿不着。他到底是什么人？不仅会打猎，连刀工都如此利落。婉儿，帮我把这些肉条用树枝穿起来，挂在火堆边上，记住不要离火太近。这是在做什么？做一种能让我们以后天天吃肉的好东西。这种长时间的低温熏烤，不仅能彻底去除肉里的水分，有利于保存，更能将果木的香气逼入肉质纤维。这是这个时代闻所未闻的风干肉做法。好香。尝尝。天哪，这肉干外焦里嫩，嚼劲十足，
比我以前在京城吃过的任何山珍海味还要美味。这叫神仙肉，这玩意儿要是在军营里开卖，那些一肚子清汤寡水的老兵油子不得疯了。虾哥，这是啥？肉，是肉，好吃，太好吃了。虾哥，这是神仙吃的肉吗？虾哥，这是哪来的？自己做的，想吃吗？想。不贵，2文钱一根，概不赊账。这是2文钱。操，我也要。新兵们疯了一样的掏出自己藏在鞋底、裤腰带里的铜板，疯抢神仙肉，虾仁的生意瞬间火爆。喽，挺热闹啊！背着兄弟们在这儿吃独食呢。苍蝇还是来了，小子挺能耐啊，还搞上买卖了。懂不懂规矩？在这雁门关做买卖得先孝敬张爷，把你今天赚的钱都交出来。张彪，你别欺人太甚，这是虾哥自己打猎做的，凭什么给你？凭什么？就凭老子是百户，官大一级压死人，你个憨货，给老子滚开！张彪，我上次在募兵处是不是给过你脸了？你个新兵蛋子，敢这么跟我说话，反了你了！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带着你的狗滚，不然后果自负。后果？老子倒要看看有什么后果。来人，给我把他拿下！大锤，退后，别溅你一身血！虾仁的眼神瞬间变得如同万年寒冰，在所有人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他动了。你连各种兵格斗术，一招制敌，对付你这种杂碎都脏了我的手。虾爷饶命，虾爷饶命啊！不关我的事啊！滚！第一个麻烦解决了，但是打了狗，主人也该出来了吧？穿越者虾仁为解军粮危机，展现特种兵技能，当众一招秒败恶霸百户张彪，开启神仙肉财路，但也因此彻底得罪了张彪的靠山。虾仁，你小子真是个惹祸精！是他们先惹我的。你知不知道，你打的不是张彪，是千户刘贺的脸，那家伙痚子必报，你以后的日子难料。兵来将挡，水来土掩，我虾仁的命还没那么容易被收走。好小子，有种！张彪废了，这新兵营总得有个人管，我看就你了。从今天起，这支新兵队交给你暂代师长。我只有一个要求，把他们给老子练出来，练成真正的兵，别他娘的上了战场一冲就散。大人，这可是你说的。我说的，怎么你还想玩出什么花来？那您可就看好了。从那天起，新兵营的地狱魔鬼训练正式开始。都他娘给老子站直了，一个个没精打采，像什么样子？我教他们的第一课就是站军姿。又站着呀，这有啥用？谁在说话？在我的训练场上只有2个字：服从。听不懂吗？懂了。全体都有，站一个时辰，谁敢动一下，今天的肉就没了。猪，一群猪，拿筷子的手是右手，另一边就是左手，连这些简单指令也听不懂，晚上还想不想吃肉了？一听到有肉，新兵们立马变得整齐划一，眼神更是开始变得坚毅。这才几天，这帮新兵的精气神怎么跟换了个人似的？到底用的是什么药法？小子，可以啊，这兵还真被你练出点人样了。这才到哪，远远不够。行了，别吹了。斥候营那边人手不够，你带几个机灵点的出关去十里坡附近转转，看看蛮子最近有没有什么新动静。事后任务正好检验一下训练成果。王大锤、李疾风还有你们3个，带上家伙跟我走。夏哥，我怎么感觉这风里有股味？停！妈的，是骑兵，人数不少，快隐蔽！虾哥是蛮子，干不干？别动，他们有5个人，还有马，硬拼我们是找死。什么动静？风向西北，距离110步，目标咽喉。再见了您嘞！有埋伏，筷子。这剑法。趁年少，丢青椒，轻轻打遍荒草。道别一段心的逍遥。到手。
小奈何。我靠，这虾哥他们竟然杀了5个蛮子回来了！妈的，还是灵山王，这他娘的还是新兵吗？好小子，张彪就是折在了你的手里吗？大人，你是没看见，那小子简直就是个怪物，5箭就5箭，5个骑马的蛮子全给射下来了，连还手的机会都没有。新兵营里出了这么个有意思的小子，何止是有意思，大人，依我之见，此子若是稍加雕琢，日后必成我大前的不世良将。哦，传令下去，召新兵虾人速来见我。总兵肖振北，背影沉凝如山，呼吸悠长，是个高手。新兵虾人见过总兵大人。你就是虾人？是。十里坡5箭射杀5名蛮族游骑，临上网。你一个刚入伍不到4天的新兵，从哪学来的这身剑术？来了，这是在试探我的底细。回大人，山野匹夫自幼以打猎为生，孰能生巧罢了。孰能生巧？这种程度的杀气，比我在金三角遇到的毒枭差远了。好胆色！本将不管你以前是做什么的，到了雁门关，是龙你得盘着，是虎你得握着。大人教训的是，不过你这次立功事实，本将服。大人，张彪他醒了，非要进来见您。大人，此人是奸细，他那5颗人头都是他从乱葬岗里捡回来的。他是奸细，他的人头是捡的。虾人，他所言。大人，他就是个奸细，他一个新兵，哪来的本事杀5个蛮子？他就是为了骗取功劳往上爬的。张彪，你有意思，张彪这条狗显然是有人在背后撑腰，这明明是想咬死我。张百户，你亲眼看到我去捡人头了？我虽没亲眼看到，但你一个新兵哪来的本事？这不合常理。哼，不合常理，那我是不是也可以说，张百户，你身为军官却被我这个新兵一招打残，更不合常理？你那是偷袭！偷袭！总兵大人，末将是否是奸细，口说无凭；末将的军功是否是捡来的，也口说无凭。肖振北要的是平衡和军心，我必须给他一个既能服众又能让我立威的台阶。末将只有一个请求，说3日之后教场之上，我虾人愿与张彪百户再战一场。这一次不偷袭，不取巧，就当着全军将士的面立下生死状。我若输了，任凭大人处置；我若赢了，我要他死。好小子，这是在教我的军啊！不过也好，军中的质疑声是该有个了断了。好，本将就准了你，3日之后教场决斗，生死无论。末将到此。张彪只是个开胃菜，但他背后的人赤手空拳终究麻烦，我需要一件能一击毙命、震慑所有人的利器。根据原主的记忆，这就是雁门关最火热的锻造方了。鲁大师，谁？滚出去！老夫这里不修你们那些破铜烂铁。我不是来修东西的，我是来请你锻造东西。又一个异想天开的小子，老夫的手是用来铸造神兵的，不是给你们这些新兵蛋子打菜刀的。脾气果然够臭，不过技术宅的毛病都一样。你先看看这个，再决定要不要赶我走。什么破烂玩意儿？这是什么结构？3面血槽中空设计，这简直是天才魔鬼般的设计。这血槽一旦刺入，空气涌入，伤口无法愈合，太歹毒了，太精妙了。呵，一个3棱军刺而已，就把你镇住了。以后我把 AK47 的图纸拿出来，你不得当场给我刻一个。小子，这图纸你是从哪儿来的？我画的。放屁！这种对人体构造和杀伤原理的理解，岂是……难道这小子真杀过这么多人？鲁大师，你就说这东西你造不造得出来？造，当然能造。给我2天，就2天，2天之内，老夫就算不吃不喝，也一定把这阎王刺给你造出来。2天，还剩2天，张彪，你的死期到了。2天之后，鲁大师顶着2个巨大黑眼圈，手中紧紧捧着一个木盒。小子，成了，你自己看看。好刀。老夫用上了最好的百炼钢，还按照你的法子在淬火时加了料。这玩意儿
吹毛断发，自假如你。辛苦大师了，神兵到手。张彪，你我的恩怨也该了解了。老夫，这个声音是最高警报。是蛮子打过来了，快，咱们快去请讲。30万蛮族大军压境，城墙之上能到的几乎已经全部聚集。蛮子来了，哈哈哈哈哈哈！天助我也，决斗也打不成了。你想去哪？还真的拿到武器了。30万大军压境，决斗取消，所有人都给本将滚上城墙。虾仁、张彪，你们的冤怨先给老子放下，谁敢在此时内斗，本将先斩了他。是，属下遵命。废物，算你命大，不过你的死期也只是推迟了而已。30万大军来得正好，我的炎梦寺正缺祭品。北城墙已成血肉磨坊，蛮族士兵如同潮水般悍不畏死，与大前守军绞杀在一起，空气中弥漫着浓烈的血腥味和内脏的腥臭。我不想死。锐剑营的兵，听着，我们身后就是你们的家人，就是你们的婆娘。军法第10规第7条，临阵脱逃者，杀无赦。妈的，俺今年怕了，俺还不如虾哥。不能让他们冲上来，弓箭手呢？妈的，全他妈在各自为战，乱射一气，一群乌合之众，连最基础的火力压制都不懂。李疾风，你他娘的还愣着干什么？把你练过的兵都给老子叫过来！李疾风等人虽然不解，但出于本能服从，立刻组织了几10个新兵，排成了3段队伍。弓箭手第1排蹲下，第2排半蹲，第3排站立。听我口令，第1排放，第2排放，第3排放，第1排上前。用最快的速度形成无间隙的火力网。在虾仁的指挥下，这几10个新兵竟然奇迹般的打出了3段射击的战术效果。密集的箭雨之下，蛮族士兵如下饺子一般，成片成片的栽了下去。这是什么战法？给老子死来！终于来了个像样的。俺蛮子，给我死来！重甲力量型，常规武器无法破防。畜生，休得猖狂！不可能！是我一刀。完了。就是现在！卷尘杀气！不痛。拜服将死了。3冷血槽，专为放血和空气栓塞设计，刺入即死，神仙难救。他杀了巴图大人，是妖术，是南蛮子的妖术，快跑啊！虾仁灭！外患暂解。接下来，虾仁将目光看向门户，那个正在奋勇杀敌的千武，该清理门户了。大人，这是今日雁门关战损汇报。蛮族大军虽被暂时惊退，但雁门关内的毒瘤却比蛮族更加致命。你来了。今日城口之事，多亏了你。分内之事，虾兄弟，今日若不是你，我这条命，陈总旗，你的命暂且保住了，但有些人的命，怕是快保不住了。人情送到，该上正菜了。大人，您不好奇吗？张彪一个小小的百户，为何敢在战前还跳出来诬陷我这个功臣？刘贺，好一个本将的左膀右臂，吃里扒外的东西。刘千户，他怎么敢？怎么不敢？天高皇帝远，烂到根了而已。虾仁，你将此账献上，乃是奇功，本将可以满足你一个要求。你想要什么？钱还是官？又来这套！我要是说要你的总兵位置，你给吗？不过现在还不是要好处的时候，我要的是萧镇北的绝对信任、士兵权。末将不要钱，也不要官，末将只求大人以此黑账为契机，肃清军纪，铲除杜重。
还我雁门关数万将士一个朗朗乾坤！此子不仅有神勇，更有智谋和胸襟，与刘贺、周通那帮贪婪之辈简直云泥之别。也许这就是上天赐给我萧振北破局的道。好，本驾没看错你，陈虎，末将在。传我将令，召集所有千户百户，就说本驾要清理门户。黑杖已交，刀已递出，刘贺，我看你这条大鱼还能藏多久？一夜之间，数十名与张彪有染的军中贪腐蠹虫被尽数拿下，押入大牢。但幕后黑手千户刘贺却因证据不足，暂时逃过一劫。军中蠹虫已除，但国法如炉，有罪必罚，有功必审。新兵下人上前听风。一、作战勇猛，阵阵敌将，揭露奸党，匡扶军纪，功在社稷。本驾以雁门关总兵之名，破格提拔你为锐剑营百户。百户，我没听错吧？从新兵直接升百户？他娘的，这可是一步登天了啊！百户才100人，不过也罢，饭要一口口吃。令准你自组锐剑营，兵员100人，由你自选，军饷跟兵甲皆由总兵府优先供给。谢大人提拔，末将定不辱使命。这就是新的军服吗？下个不，百户大人，咱也算是有编制的人了。我现在也是省长了，高兴完了。那就都给我听好了，从今天起，你们就是我锐剑营的人，在我这里没有混吃等死。我不管你们以前是流民还是乞丐，我只跟你们保证3件事：第一，管饱，顿顿有肉吃；第二，管饷，军饷1分都不会少你们的；第三，我教你们的都是能上阵杀敌、保住小命的真本事。但我的规矩也只有一条，绝对服从，谁敢违抗，军法处置。听明白了吗？听明白了。很好，军魂从思想教育开始。下个不，百户大人，咱有兵了，呵，咱们没钱，这几百号人顿顿吃肉，总兵府那点食饷，怕是不够你塞牙缝的。靠，忘了这茬了。一人1天3顿，1顿半鸡肉，100号人就是150斤。俺的娘嘞！谁告诉你我要靠总兵府那点思想了？那咱们的钱从哪来？天上掉下来。为了解决军饷危机，虾人再次前出军营，用仅剩的几两银子，直接从城里买了大量的兔肉和鸡肉。暴殄天物，这帮古人竟然不知道熏肉和风干肉的美味。夏哥，这就是您说的天上掉馅饼，这也太香了吧！尝尝。好吃，比上次的还好吃。这玩意儿拿出去卖，不得卖疯了。这叫神仙肉。神仙肉一经推出，瞬间火爆了整个雁门关军营，引起了无数老兵的争抢。王大锤、李继峰更是手钱数到手抽筋。钱有了，接下来就是该……谁他娘的是虾仁？哟吼，看来你就是虾仁。不过嘛，你的神仙肉做的不错，挺好的买卖。有事。我们千户大人说了，这雁门关的买卖都得有他老人家一份。正主终于来了。家人，识相点，把制作配方交出来。千户刘贺比张彪高了2个级别，这是让王贺来试探我的底线了。如果我不交呢？不交。小子，你是不是打残了张彪，就以为自己天下无敌了？我告诉你，张彪不过是刘千户手下的一条狗，你打狗也得看主人。你今天要是不交，信不信老子让你和这2小弟明天就变成乱葬岗的野骨头？威胁我？大锤在。我记得我前几天刚立下的龙牙石龟，其中一条是擅闯我锐剑营种地者视为敌袭。你想干什么？我可是千户大人的人。哼，千户大人的人就可以在我锐剑营持刀撒野吗？大锤，按规矩该当如何？回将军，按规矩当就地格杀。你们敢？杀你！脏了我的刀还得拖出去买，太麻烦了。大锤，把他那张臭嘴给我打烂，然后扔出去。好嘞。不，你不能。饶命呀！夏大人饶命！
不关我们的事啊！带着你们的主子滚！虾哥，这下算是彻底把那刘贺给得罪死了。打了小的，老的自然会出来。哦，刘贺，你这条大鱼也该动一动了。南蛮子，交出虾人那个缩头乌龟，否则3日之后，我大军必将踏平此城。欺人太甚！此人是蛮族第一勇士呼延豹，剑法无双，万夫不当。他这是来为上次那5个人复仇的。大人，此人是谁？如此猖狂！他就是呼延豹。虾人，你来的正好，但是也来的不巧。此人剑法一如画境，我军中无人能敌。第一勇士，口气倒不小，上次那5个也自称勇士。虾人，你这个懦夫，敢不敢下来一战？大人，借弓一用。虾人不可冲动，那可是300步开外，我们的弓箭根本。风速3级，西北风，距离320步，湿度。算了，还是凭感觉吧。南蛮子的破弓也想射到我。白痴！一箭300步，阵斩敌酋。我大钱要出真龙了。蛮族第一勇士的暴毙，成了压垮敌军士气的最后一根稻草。主将一死，军魂聚散。将军被妖术射死了。是魔鬼，那个南蛮子是魔鬼，快跑啊！一群乌合之众，没了头领，连狗都不如。不过这倒是省了我不少手脚。赢啊，我们赢啊！是夏将军，夏将军一箭就吓退了数千蛮子。弟兄们，还愣着干什么？给我放箭，狂弩投石机，给老子狠狠的砸！蛮族在付出惨痛代价后，雁门关又一次归于平静，而虾人这个名字也成了这场胜利中最耀眼的存在。虾哥，你简直是神了！300步一箭，俺这辈子没服过谁，就服你。虾哥，你刚才那一箭真是绝了！他真的是人吗？300步啊，那可是呼延豹。什么人？那是战神下凡，我们雁门关有救了。这一战，虾人你可是又多手工了。不敢当，是将士们用命守住了城。不骄不躁，心性更是可怕。此子必须为我所用。好一个不敢当！本将今夜要在总兵府大摆庆功宴。虾人不，虾将军，本将要重重赏你。蛮族大军溃退，总兵府内，雁门关所有高级将领齐聚一堂。虾老弟，不，虾将军，啥也不说了，这一晚我老陈敬你。要不是你，我这条命怕是早没了。沈总旗严重了，同为袍泽，理当护住。夏将军，夏将军，夏将军，呵，一群墙头草，前几天还看不起我这个新兵，现在倒是一个个都老弟长将军短了。诸位，虾人上前听风。今日一战，你临危不惧，与万军从中射杀敌酋，扬我大前国威，此等不是奇功。若只赏你金银，那是对本将的羞辱。本将以雁门关总兵之名，破格提拔你位游击将军，赐100人敌勇号。游击将军，那可是正五品啊！还赐了100人敌勇号，这他娘的一步登天了。令等你自走一营，兵员500人，军饷兵甲由总兵府优先供给。谢总兵大人提拔，末将定不辱使命。游击将军才500人，看来萧振北还是留了一手。也罢，这雁门关里到处都是他的眼线，施展不开手脚，兵源和地盘还是得靠自己想办法。都给老子排好队！将军说了，咱们锐剑营不要乱掉下。自从虾人晋升游击将军后，开始招募勇士，王大锤更是亲自充当考官。看见没？能把这玩意举起来，要长跑3圈的留下，举不起来的，统统给我滚蛋！他娘的，这哪是招兵，这是招怪物啊！力量够了，耐力不行，纪律太差，全是老油条。让！喂，那个秀才，你来捣什么乱？去，这里是御剑营，不是翰林院。你这身马，风一吹就到，快滚！这位将军，在下虽不能力举千斤，但或可为将军运筹帷幄。运筹帷幄，就凭你，老子锤！
你一个秀才，不好好读书，考取功名，来锐剑营做什么？唉，将军说笑了，在下屡试不第，早已心灰意冷。听闻将军治军严明，赏罚分明，非别处可比，特来投奔，只求能当个文书，混口饭吃。又来一个混饭吃的，算了，看他会写字，军营里也确实缺个算账的。行吧，看你会写字，就留在我身边当个文书。王大锤，给他登记。多谢将军。不过将军，恕在下多嘴，您这招兵之法看似严苛，实则漏洞百出。将军可知，兵在轻，不在多。您这辛辛苦苦招来的500人里，有多少是其他千户大人安插进来的？钉子，将军志向恐不止这区区雁门关吧？这家伙不简单，居然看穿了我的心思。不知先生此话何意？在下只是个局外人。赵怀安的投诚让虾人意识到，他这支仓促组建的队伍内部远非铁板一块，而麻烦也如期而至。什么狗屁锐剑营，还他娘的不准喝酒！老子在边关杀蛮子的时候，他虾人还不知道在哪儿玩你一把呢。就是一个毛头小子，靠着运气射死个蛮子将军，就真当自己是战神了。我呸！你们他娘的竟敢违抗军令，还敢说将军坏话！啊，这不是虾将军的头号走狗王大憨憨吗？怎么想替你家将军来教训老子？赵龙是吧？没错，就是老子。怎么，夏将军想亲自动手？赵怀安说的没错，这家伙就是刘贺安插进来的钉子，专门来给我下马威的。我记得龙牙石规第1条就是绝对服从，第9条严禁赌博饮酒。你好像全占了。规矩是给弱者定的，在这军营里，谁的拳头硬，谁就是规矩。虾人，老子们敬你是条汉子，才来投奔你。可你倒好，整天让我们站那些破队列，想要我们兄弟们心服口服的听你的。很简单，打赢我。又来一个送人头的，怎么总有人不信邪？10招。什么？我说我让你10招，免得传出去说我欺负你。你找死啊！破绽百出，还有谁不服？将军威武，我等服了。军心已稳，刘贺，接下来也该轮到你出手了吧？废物，赵龙那个废物，本将养了他3年，竟然连那小子一招都接不住。哼，要不是本将看你还有条狗的用处，上次萧镇北那老匹夫清洗的时候，你早死了。要不然，你以为你还能站在这儿？多谢大人救命之恩，小的这条命就是您给的。不过，大人，那虾人邪门的很，现在锋芒太盛，连萧镇北都护着他，我们的确不好再动他了。哼，动他？谁说要动他？萧镇北护着他，我确实动不了他，但是我还不能给他穿小鞋吗？本将要让他从天堂掉进地狱。大人英明。一个没了牙的老虎，我还怕他不成？翌日，一张来自千户所的调防军令很快就传到了锐剑营。虾将军接令，千户大人有令，近来西侧黑风口一带蛮族异动，盗匪横行，特调派将军您的锐剑营即刻起，以防黑风口不得有误。黑风口那他娘的是个鸟不拉屎的不毛之地，连草都长不出来。刘贺那王八蛋是想让我们去那里活活饿死冻死。主公，这是明摆的阳谋啊！我们若不去，就是抗命。他刘贺正好可以治我们的罪，若是去了，锐剑营好不容易积攒的家底，还是都要耗死在那儿。哼，怕了吧？跟我们千户大人斗。想把我贬走，我正愁这雁门关太小，施展不开手脚呢。黑风口天高皇帝远，还没人管饭，这他娘的不是宝地吗？有劳公旦，还请转告刘千户大人，就说虾某多谢他的提拔与厚爱。这小子是不是被吓傻了？刘贺啊刘贺，你可真是我的大福星。夏哥，您咋还谢他？我这几百号兄弟搬家，总得有人出点安家费吧？仓库也该走走水了。夏哥，您真要去？那黑风口可是鸟不拉屎的不毛之地。是啊，主公，您接下这道调令，岂不正中了刘贺的下怀？中计！你们看，这他娘的哪里是扁翅，这分明是天赐的宝地。雁门关里到处都是萧镇北和刘贺的眼线，我处处施展不开手脚。倒是这黑风口天高皇帝远，易守难攻，简直就是给我量身定做的独立王国。
主公是想……没错。把婉儿一个人留在这龙潭虎穴，我更不放心。这黑风口正好可以建一个我们自己真正的家。我这几百号兄弟，还有我的家眷搬家，总得有人出点安家费吧？刘贺，你不是想让我去死吗？那我就先从你身上割块肉下来。谁敢打老子？哎呦喂，这不是夏将军吗？什么风把您给……刘千户有令调我锐剑营移防黑风口。吴大人，我这几百号兄弟，还有我的家眷，长途跋涉，安家费、开拔粮、御寒物资、马车，你看着办吧。夏将军，你这是什么意思？急需发放，自有规矩。找他娘的废话！我家将军的话，你没听懂吗？妈的，这王大憨憨，还有这个虾人也是个疯子，他居然敢在军营里动刀。吴大人，我这是按规矩办事，调防所需物资，你军需处难道不该提供吗？还是说你想违抗刘千户的军令，拿刘贺的令来抢刘贺的狗？嘿嘿，真有意思。王大锤在。既然吴大人公务繁忙，那我们就自己借。给我搬所有能吃的、能穿的、能用的，一样不留。再把库里那辆最好的马车给我牵出来。不要啊，那是刘千户大人的。哎呀，我的马车！这小小的雁门关，终究不是我的长久之地。黑风口，雁门关最贫瘠、最荒凉的phòng区，这里常年狂风呼啸，土地贫瘠，连草都长不出来。嘿，这他娘的真是个鸟不拉屎的鬼地方！刘贺那王八蛋真是够歹毒的。两山加一沟，易守难攻，这简直是天赐的基地啊！只要守住这2个山口，这里面就是我说了算。夏哥，你笑啥？大锤，你懂什么？此地乃是龙兴之地。传我命令，从今天起，这里就叫龙牙堡。夏哥，前面有情况。蛮子，不是土匪，就在咱们旁边不到10里地，有个汉水老巢，叫黑风寨。我粗略看了一下，那山寨人吃马圈，纯营不断，少说也得有300-400号亡命之徒。好家伙，我这刚搬来，邻居就给我送了份大礼。嘿嘿，土匪，那还等什么？夏哥，下令吧，俺这就带人去平了他们的老窝。不可鲁莽，我军初来乍到，立足未稳，且那黑风寨盘踞此地多年，地势险要，易守难攻。若强攻，恐伤亡不小。先生说的对，强攻太慢，也太蠢了。那咋办？赵怀安，你文笔好，帮我给这位邻居写封信。信。就说我们新来的雁门关游击将军虾人，请他们山寨的所有头领明天下山到我龙牙堡喝杯茶。主公，这土匪桀骜不驯，怕是不会把您这请帖放在眼里啊。呵呵，他会来的，因为我还会给他们送一份他们无法拒绝的见面礼。我虾人请人喝茶的方式向来比较特别，这就叫物理劝降。大当家，山下来了一群官兵，还射了一封书信上来。他娘的，一个毛都没长齐的官兵崽子，也敢请老子下山喝茶？他算个什么东西？大哥说的是，依我看，这姓虾的就是不知死活。大哥不可大意，我听说这虾人邪门的很，连蛮族大军都在他手里吃了大亏。哼，蛮子那是蠢，我们这黑风寨地势险要，易守难攻，他就算有3头6臂，也休想。怎么回事？那是什么玩意？天罚！黑风寨众兄弟，尔等都为被逼无奈，落草为寇。主将虾人将军宅心仁厚，不忍玉石俱焚。今尔等大当家黑商倒行逆施，必死无疑。凡主动投诚，弃暗投明者，就入我锐剑营者，顿顿有肉，月有饷；立功者，加官进爵，封妻应存。妈的，黑山虎，老子们跟你在这吃糠咽菜，山下的官民竟然顿顿吃肉。那谢上说投降，既往不咎。头他娘的，看什么看？这是那姓虾的离间计。距离350步，风速2级，目标眉心，永别了，蠢货！大当家，大当家被神仙收了。降啊！我们投降了。军心已乱，上，打扫战场。
物理劝降加远程狙杀，效果拔群。黑风寨曾经不可一世的悍匪，此刻都像一群受惊的鹌鹑，老老实实的跪在地上，连头都不敢抬。300多号精壮劳力，不错，是个好的开始。将军饶命，黑珊瑚那狗贼早已被您天威轰杀，我们都是被他逼的。对，我们都是被他逼的。我等叶翔愿为将军做牛做马。做牛做马，我龙牙堡不缺牛马。完了，他是要赶尽杀绝吗？我缺的是人，是能拿起锄头开垦荒地的人，是能拿起锤子建造家园的人。从今天起，你们不再是土匪，我给你们一个重新做人的机会。入我龙牙堡者，编入劳改营，每日管3餐饱饭，顿顿有肉。只要你们老老实实干满3个月，不仅既往不咎，表现好的甚至可以正式加入我锐剑营，拿军饷，分田地。画大饼是管理学的第一课。我等冤降，愿为将军效死。主公高明，兵不血刃，反得300精壮劳力。虾哥，俺们发了，快看这些金银珠宝。王总旗，库银30箱，珠宝玉器15箱，另有粮食500担，布匹1000匹。夫君，账目我都记下了。看看我这老婆，这才叫专业。有了黑风寨的启动资金和免费劳力，虾人的龙牙堡变成了一个热火朝天的巨大项目。不行，军营和家眷区必须分开，还有排污区，必须按照夫君画的图纸来。夫人，这工程量是不是太大了点？夫君说了，要建就建最好的。我的龙牙堡必须坚不可摧。妈的，顿顿有肉吃，这哪里是坐牢，分明是来享福了。主公，咱们这600多号人，再加上几百匹战马，每天人吃马嚼，消耗实在太大了。夫君，我们从黑风寨抢来的那点粮食，根本就是杯水车薪。照这么个吃法，咱们的粮食怕是撑不过1个月。靠，忘了这茬了。主公，我算过了，就算我们现在开始缩减所有人的口粮，也最多撑2个月。就算从雁门关调粮，恐怕……夫君，从雁门关运粮，路途遥远不说，恐怕萧镇北那边也支撑不了我们如此巨大的消耗。夏哥，要不俺再带引去抢几个部落？不行，周围的部落要么跑了，要么就是穷光蛋，油水不大。再说我们现在根基未稳，不宜再起刀兵，当务之急是自给自足。这黑风口地带沙化的厉害，连草都很少长出来，怎么自给自足啊？妈的，忘了这是在古代，没有化肥，也没有杂交水稻。等等，化肥没有，但我怎么把这俩 BUG 级的大杀器给忘了？先生、婉儿、大锤，你们可曾听说过一种1亩地能产出3000斤粮食的神物？夏哥，您没发烧吗？亩产3000斤。夫君，此言当真？第二天，虾人便将所有人都召集到了龙牙堡南面一片新开垦出来的荒地旁。我知道大家都在担心我们的粮食不够吃，今天我就让你们看一样能让我们龙牙堡所有人都顿顿吃到撑的宝贝。这是啥玩意儿？那大瓜长得也太丑了，能吃吗？这个叫土豆，还有这个是南瓜。大锤去弄点柴火来。好嘞。香，太香了，比白面馒头还好吃。太好吃了，俺这辈子就没吃过这么好吃的东西。神粮，这才是真正的神粮啊！如此神物，竟真的能亩产3000斤。夫君，你到底还藏着多少我们闻所未闻的神迹？主公，天将此神物于您手，此乃天命所归啊！我愿誓死追随主公，赴汤蹈火，在所不辞。我等愿誓死追随主公，赴汤蹈火，在所不辞。神迹，亩产3000斤，这简直是神迹！看来这位技术宅也被神粮给彻底征服了。鲁大师，土豆味道如何？将军，不，师傅，你那土豆简直是神物，老夫服了。神物？不，那只是科学。一个土豆就把你镇住了，那接下来这个你不得当场给我磕一个？大师，粮食只是解决了吃的问题，接下来该解决我们活下去的问题了。这什么图纸？我看看。这华人设计能让拉力倍增，还有好霸道的造型，这是专门用来破甲断骨的。还有这铁疙瘩，你是说它能爆炸？我管它叫掌心雷，这3样东西才是我锐剑营安身立命的根本。
天才，天才的设计，老夫这就去锻造。别急啊，大师，我怕刚才那几样分量还不够。这是最后一份图纸。连发，这还加了代侠，这不是凡人的智慧，这是师祖在上，请受弟子为一拜。鲁大师，我需要尽快看到这些东西。师祖放心，1个月不半个月，弟子就算不吃不喝，也一定把这复合弩给您造出来。师祖，您看，按照您的图纸，这复合弩臂简直比军中最好的神臂弩还要强上3倍。俺的娘嘞，这玩意就是比普通弓箭带劲。大师，此弩射程和威力究竟如何？王总旗，你来，让军师好好看看老夫的杰作。好嘞。我靠，这弦咋这么硬？咱这天生神力，拉开都费劲，这要是射出去……王大锤，你特么还在墨迹什么？赶紧射！俺的娘嘞，这他娘的是你，这分明就是工程炮！50步就洞穿3层加厚重满。这要是打在人身上，不错，这还只是开始。师祖，您等着，3个月之内，老夫一定把那诸葛连弩和掌心雷也给您造出来。装备有了，志气也有了，可是这新来的流民还是差点火候。大夫，救命！救救我的孩子！是万一完了，我们都要死在这里。不好了，主公，老顾营爆发10亿了。什么？你说什么？已经打下了上百人啊！军中的那几个郎中根本束手无策啊！妈的，怕什么来什么！我这刚开始攀科技树，你就给我来个生化危机，慌什么？王大锤在。立刻调集锐剑营，封锁整个劳工营区，没有我的命令，一只苍蝇也不许飞出来。赵怀安，你去把所有没生病的人都给我隔离开来，我去会那瘟神。前些天还热闹的劳工营区，此时早已变成了人间地狱。古代瘟疫无非就是霍乱、痢疾，卫生和隔离才是关键。是他，那个在破庙里给了我一口窝窝头的孙老头。老人家，你怎么会在这里？你管老夫在哪儿？滚！别耽误老夫救人。这老头脾气比鲁大师还臭。将军，您可来了，您快谢谢这位孙神医吧，要不是他，我们都得死绝了。原来他就是那个传说中的神医孙思邈。孙神医失敬了。黄连、甘草是清热解毒的路子，神医此意可有把握？难，此意来势汹汹，邪火攻心，老夫的方子只能勉强吊住他们的命，恐怕是救不了他们的命了。连孙思邈都束手无策，看来只能我亲自上了。孩子，大夫，我的孩子怎么了？高热惊厥，邪火攻心。住手！你干什么？再不施针，这孩子就没命了。你这针下去，他才真没命了。高热惊厥是体内热气无法疏散，你用金针刺血固本是火上浇油。他怎么会懂热气无法疏散的道理？王大锤在。取一坛最烈的烧刀子来，越多越好。还有去伙房，把所有冰块都给老子敲碎了，用布包起来。好嘞。我可是学过战地急救的。他擦拭的竟然全都是人体经脉汇聚最易散热的药穴，这叫酒精物理降温，酒行于表，蒸发吸热，带走邪火。蒸发吸热，这是什么虎狼之词？孩子，我的孩子，他竟然真把人从鬼门关拉回来了。好，是噎住了，快看后背。虾人连忙从背后环抱住妇女，双手握拳顶住她的肚脐上方，猛地向内向上一提。将军，先生，您这2手与天争命的神技，可否教我？先生，您的海姆立刻急救法和物理降温法，简直是闻所未闻。一场突如其来的瘟疫，让虾人意外地收获了医圣孙思邈。老朽行医一生，今日方知天外有天。客气了，孙神医，
我其实并不懂医理，只是在战场上见多了生死，懂了一点急救而已。孙神医，我龙牙堡将士数千，未来更是要扩军数万，我需要你。我要在龙牙堡成立一个全军独一无二的伤兵营。伤兵营？没错，我要让我们锐剑营的每一个士兵都知道，无论他们在战场上受了多重的伤，断了胳膊还是断了腿，我虾人都绝不会抛弃他们。就算是死，也要把他们都从鬼门关里给我拉回来。他竟然要为了那些在别人眼中早已是废物的伤兵，建立一个独立的兵营。将军仁德，老朽这条命从今往后就卖给将军了。这伤兵营，我孙子秒接了。医圣归心，大局已定。虾人拖着疲惫的身体回到了卧房。这么晚了，怎么还没睡？夫君在外拯救万民，婉儿在内自当为夫君点一盏灯。婉儿，你怎么了？是不是也染上10亿了？我去叫孙神医。夫君莫不是忘了，我这个月的月薪已经迟了15天。月薪迟了15天，再加上干呕，我靠，我要当爹了。婉儿，你夫君，你要当爹？我虾人有后了。讨厌！啥玩意？受伤了，不用等死。嘿嘿，听说将军夫人还有喜了，这他娘的是双喜临门啊！这他娘的，当兵还能有这待遇？不行，3个月后，老子拼了命也要加入锐剑营。虾人的宣言和喜讯彻底收拢了全军的忠诚与人心。此时龙牙堡议事厅内，主公，基地已稳，科技已攀，军心民心皆已归附。虾哥，咱们是不是要？刘贺，为了我的妻儿，你和你背后的那条老狗都必须都给我死！千户大人，那姓虾的他又搞出了神兵。龙牙堡的实力突飞猛进，这一切都像一根根毒刺，深深扎进了千户刘贺的心里。那复合弩，小的亲眼所见，50步外洞穿3层加厚木板，比军中最好的神臂弩还强上3倍。好一个复合弩，好一个50步穿甲，这东西要是能拿到手，献给周通大人，不，我自己留下。哼，还一个游击将军私造如此利器，本就是大罪，他不是能耐吗？本将倒要看看他敢不敢抗我的军力。通知王贺一声，就说本将要征用虾人那批复合弩和图纸，冲入军库。大人英明。虾下人呢？让你家将军滚出来，接千户大人的军令。我就是什么军令？刘千户大人说了，你这锐剑营搞得不错，尤其是你那新造的复合弩，更是巧夺天工。刘千户有令，命你3日之内将所有复合弩及制造图纸全数上缴军库，由千户所统一调配。这帮反派能不能有点心意？放你娘的屁！那弩是俺们将军和鲁大使不眠不休造出来的，凭什么给你们？凭什么？就凭刘千户是你们的上官。下人，我劝你识相点。哼，找死！下人，你今天要是不交出图纸，否则后果自负。后果？你也配跟我谈后果？不要以为拿了把破刀就能在我锐剑营地盘上撒野。你想干什么？我可是千户大人的人。千户大人的人就可以在我锐剑营持刀撒野？大锤在。龙牙石龟擅闯我锐剑营重地，持刀威胁主将者，该当何罪？回将军，按规矩当，就地格杀。你们杀了还得拖出去埋，倒是有点麻烦。不过刘贺那老狗既然这么看重你，想必你身上这身皮应该挺值钱的。王大锤在。把他那张臭嘴给我打烂，然后把他和他带来的人都给老子扒光了。嘿嘿，你们一群软脚虾还敢来我们锐剑营撒野？扒光了，扔出去！告诉你家刘贺，他要的后果我收到了，给我滚回去！刘贺，你这条毒蛇也该被逼出洞了。将军可要为我等做主。虾人，他怎么敢如此羞辱我？废物，一群废物，这么多人竟然被他一个新兵营给扒光了扔回来。大人，
不是我们无能，是那姓夏的，他根本就是个疯子。大人，此子目无军法，嚣张跋扈，如今更是羽翼渐丰啊！如今敢扒光王贺，明天就敢带兵冲进您的千户所，扒了您的官服。他敢？要不是萧镇北那个老匹夫护着他，我斗不过他。大人，事到如今，我们已经没有退路了。既然明着斗不过他，我们何不借刀杀人？借刀？借谁的刀？蛮族。勾结蛮族？那虾人杀了蛮族将军，蛮子对他恨之入骨。只要我们放出风声声，说愿意做他们的内应，再许诺他们打开龙牙堡的城门。大人，你想啊，龙牙堡里现在堆满了粮食、神兵和金银，那些蛮子能不疯吗？通敌，这可是诛九族的大罪。可要是成功了，虾人一死，他那富可敌国的家产，他那倾国倾城的老婆。好，就这么办。张彪，主家在，此事交给你去办，不惜一切代价，也要给老子联系上蛮族的右贤王。上钩了。将军，这是书信。就在半个时辰前，李疾风已经将刘贺派去与蛮族接头的信使连人带信，毫发无伤的请了回来。刘贺那老狗果然反了，他约了蛮族右贤王的5000铁骑，3日之后夜袭龙牙堡，他要亲自打开南门。他娘的，这个吃里扒外的狗杂种！夏哥，下令吗？俺现在就带营去平了他那千户所。不可，刘贺虽是主谋，但他手中亦有千余亲兵，我们若此时动手，必然打草惊蛇，让他狗急跳墙。更何况那5000蛮族铁骑在外虎视眈眈，若让他们知道内应暴露，怕是会……无妨，我正愁没理由名正言顺的干掉刘贺这条大鱼。最近新造的掌心雷也没地方试试威力呢。这不，枕头就送来了吗？王大锤在，传我将令，我不管你用什么方法，挖坑也好，埋雷也罢，3日之内，我要你把龙牙堡南门外那座瓮城给老子变成一个进得来就绝对出不去的死亡地狱。好嘞。李疾风在，把那个信使给老子放回去啊！放回去啊！不但要放，还要好吃好喝的伺候着。告诉他刘千户的诚意我收到了。刘贺啊刘贺，你以为你在第5层，其实你连我在第几层都看不见。3日后，5000名蛮族精锐铁骑在叛徒刘贺心腹的引领下，悄无声息地摸到了龙牙堡的南门之外。南蛮子就是南蛮子，偌大一个城门居然没人看守，等踏平了这里，里面的粮食和女人都是我的。개룡 성문 진적 대령，勇士们，给我踏平龙牙堡，活捉下人。谁关的城门？地龙翻身了。这当然不是地龙翻身，连环地雷阵可是我亲手为你们准备的第1道开胃大菜。连续的爆炸战绩，过了准确链瞬间成了人间地狱。有埋伏，快撤出去！什么时候城门关起来了？密集的箭雨瞬间覆盖了整个瓮城，这是一场完完全全的单方面的屠杀。开胃菜上完了，接下来该上主菜了。城门开了，快我们逃出去！将军威武！将军威武！魔鬼，他是魔鬼！杂碎，往哪跑？等等！留个活口，死的不值钱。好嘞。瓮城内的屠杀不过是这场大戏的余兴节目，而在龙牙堡10里之外，真正的猎物也终于等来了他的猎人。打吧，狗咬狗，两败俱伤才好。恭喜大人，一战定乾坤。虾人，等你死了，你那富可敌国的家产，你那仙女般的老婆，就都是我的了。可惜了，这埋伏。刘千户，等急了吧？可惜你的蛮族朋友来不了了。虾人，你怎么会在这里啊？带走。叛国贼刘贺被生擒，5000蛮族铁骑尽数被歼。这场堪称神迹的龙牙堡大捷，一夜之间传遍了整个雁门关。
杀了这帮吃里扒外的狗杂种。我儿子就是上次守城死的，都是这帮贪官害的。民怨可用。雁门关千户刘贺，他莫军饷，倒卖军械，草菅人命，勾结蛮族，里应外合，意图屠我龙牙堡，献城投敌，其罪罄竹难书，天地难容。萧大人，你不能杀我，我可是周通大人的。恶到临头，还敢妖言惑众！总兵大人，此等叛国通敌之贼，人人得而诛之，请大人下令斩！斩！养虎为患，终成大错。斩！青天大老爷啊！奸臣伏法了，我们有救了。刘贺的死让虾仁彻底掌控了雁门关的军心，而缴获的巨额赃款也让他的实力再次暴涨。夫君，你快看，这刘贺也太富了，光是现银就超出来10几万两。现在咱们兵强马壮，粮草充足，这雁门关……虾仁却没有丝毫的喜悦，只是看着窗外雁门关总兵府的方向，眼神幽深无比。夫君，你在担心什么？我担心打死了一条狗，那它背后的主人也该坐不住了吧？废物，刘贺那个废物，本家养了他这么多年，竟然被一个毛头小子给连根拔起。大人，那虾人现在风头正盛，连萧镇北都为他站台，我们……风头正盛，他断了本将的财路，本将就要断了他的生路。小杂种，你不是能打吗？我倒要看看你没了粮食还能蹦跶几天。去通知黄四郎，从明天起给老子把雁门关的粮价抬高10倍，一粒粮食都不准卖给龙牙堡那个姓虾的。本将要让他和他的兵活活饿死。周通的经济封锁来得又快又狠，一夜之间雁门关米价飞涨，民怨沸腾。主公，梁山黄四郎一经联合了城中所有粮铺，拒不卖粮给我们。他这是要断我们全城百姓的生路，逼我们内乱啊！他娘的，又来这套！瞎子，俺这就带营去平了他那粮铺。大锤，稍安勿躁，杀一个黄四郎简单，可要是没了他，就会有李四郎、王五郎跟我玩经济战。呵，他还嫩了点。王大锤，在。把我们仓库里那些吃不完的土豆和南瓜全部都给老子拉出去，就在他黄四郎的粮铺对面，给老子摆摊。那价格呢？他不是卖10两银子1担米吗？那我们就卖1文钱3斤。好，我倒要看看谁玩得过谁。夏将军，您真是我们的活菩萨啊！有救了，我们有救了！虾人以1文钱3斤的跳楼价成了全城最热闹的售粮点，而对面黄家粮铺一个鬼影都没有。不可能，他哪来这么多粮食？快降价，我们也降价。他卖1文钱3斤，我们就卖1文钱5斤。老爷不好了，那姓夏的又降价了。他现在1文钱收10斤啊！夏人，你他娘不讲武德！老爷，将军，您才是真正把我们这些穷苦人当人看的活菩萨。夏将军威武，我等愿为将军效死。水能载舟，亦能覆舟，古人诚不我欺。这雁门关的民心，我收下了。老人家，乡亲们，快请起！我虾人受陛下皇恩，镇守北疆，让雁门关的每一个百姓都能安居乐业，有饭吃，有衣穿，这是我虾人的分内之事。这个男人真可怕，这才多久，就将刘贺、周通这2大地头蛇玩弄于股掌之间。诸位都是雁门关的生意人，我虾人是个粗人，不懂什么奇货可居，我只懂一个道理，在这雁门关，谁想发财，我欢迎，但谁要是敢发国难财，那黄四郎的下场就是你们的榜样。我等不敢，愿为将军马首是瞻。将军，卢家这醉仙楼，愿第一个与将军合作。将军的神仙肉和那神物雪花岩，卢家愿以市价最高价独家代理。我愿为将军跑谢狱的上路。我愿为将军在关内铺设渠道。军政民商，这雁门关从今天起才算真正姓虾了。淮安啊，最近城里可有事发生？回主公，城里还是和以往一样，一片祥和。不正常，这太安静了。刘贺和周通倒台后，按理说京城那边早就该有反应了，可现在却一点动静都没有。不好了，将军，北边慌什么？区区几个蛮族有什么可怕的？不是的，
这次蛮族全来了。传我将令，全军集结，开赴雁门关。蛮族大汉呼延烈在经历了丧子之痛后，彻底疯狂，30万复仇蛮族黑压压一片，望不到尽头。完了，30万，这他娘的拿什么守？雁门关要毁在我手里了。大人，虽我军兵力悬殊，但虾人也许还有破敌的希望。虾人，对了，虾人呢？来了没有？30万来的正好，我那掌心雷和复合弩正缺试刀的靶子。虾人，此战你可有把握？大人，守是守不住的。你30万大军耗也把我们耗死，所以我们要让他们不敢攻，或者说没命攻。一群还停留在冷兵器思维的野蛮人，是时候给你们上一课了。大人，我这里有一套守城方案，请您过目。这立体化防御体系是什么？大人您看，城墙是我们的最后一道防线，在此之前，我为蛮族准备了3道开胃菜。第一道，城外300步地雷阵，用手榴弹和铁砂改装的连环绊马索，简单粗暴有效。第二道，城外100步铁丝网和巨马阵，专门用来迟滞他们的冲锋。第三道，护城河前 V 型壕沟，底部插满削尖的竹刺，跳下去就别想再爬上来。地雷、铁丝网、壕沟，这虾人脑子里到底都装了些什么？这他娘的哪里是防御，这分明就是一个巨大无比的死亡陷阱。大人，您只需立刻组织所有民夫和府兵按图施工，我保证今夜之内让蛮族有来无回。看着虾人那自信到近乎狂妄的眼神，萧振北又看了看城下那黑压压的蛮族大军营长，眼神坚定。好，本价就陪你再疯一次。陈虎在，传我军令，天亮之前，不惜一切代价，也要把防御工事连夜建造完毕。末将领命。全军出击！一连串爆炸声响起，第一道地雷阵被引爆，冲在最前的上百名骑兵瞬间撕成了碎片。是天雷，是南蛮子的妖法。想要勒马后退，想要拼命前冲，在狭窄的区域内彻底乱成了一锅粥，互相践踏，死伤无数。这就挡住了。那只是开胃菜而已。虎蹲炮、神臂弩，给老子瞄准敌军中军，开打！有炮、神弩，虾人的立体化防御战术，在这一刻展露出了他最狰狞也最恐怖的獠牙。废物，一群废物！大汉，区区妖法，何足挂齿？看我今日铁浮屠重甲营，踏平他们的陷阱！好，不愧是巴图大人的胞弟，长生天会庇护你。去吧。末将领命。3重铁甲的蛮族重甲骑兵如同移动的钢铁堡垒，无视了城头的箭雨，硬生生用同伴的尸体填平了壕沟，冲到了雁门关的城墙之下。南蛮子的妖法也不过如此，给我撞开城门！是铁浮屠，快把滚木雷石给老子砸下去！巨石滚木狠狠砸在铁浮屠身上，却只能激起一片火星，防御太不过。南蛮子，给我下来受死！这么的，虾哥，末将请求出战。嘿嘿，等的就是你！大锤，开城门！什么？虾人，你疯了！大人，对付铁罐头就要用更硬的铁罐头。好大的力气！给燃死！蛮族悍将的突然死亡，成了压垮蛮族最后的稻草。锐剑营的士兵发起了最后的攻击，而城墙的另一侧，副总兵周通看着下方那已经开始全线崩溃的蛮族大军，脸上一片绝望。完了，全完了！家人没死，周振北那个老匹夫，下一步就该腾出手来对付我了。我贪墨军饷、通敌卖国的罪证，他家人手里肯定也有一份。横竖都是一死，妈的，还不如反了。弟兄们，萧振北勾结下虾人，意图谋反，得我杀！拿下城门，清君侧。城墙之上瞬间喊杀声四起，无数毫无防备的大秦士兵惨死在庖祖的屠刀之下。周通，你这个畜生，你竟敢叛国！萧振北，你少他娘的，给我扣帽子！是你勾结虾人那个黄口小儿拥兵自重，意图谋反。我周通才是为国除奸的忠臣，给我杀，拿下萧振北的首级！周大人好一出清君侧，
精彩，真是精彩呢！周大人，你不去唱戏，真是屈才了。虾仁，你怎么会在这里？你不是在城下追杀蛮子吗？我当然是在这儿等你这条养肥了的老狗自己跳出来啊！周通，你以为刘贺的黑账里只有他自己吗？你贪墨军饷，倒卖军械，甚至勾结蛮族的那些烂事，我早就一清二楚了。我之所以一直没动你，就是在等一个能让你连同你这最后一点家底都一网打尽的机会。现在你自己送上门来了。不可能！哼！锐剑营清理门户，一个不留。锐剑营的士兵刚经历了一场战场，满身杀气，这群叛军早就吓破了胆，纷纷投降。大人，我这一时糊涂，再也不敢了。看在我们同僚一场的份上，求你。内患终于除尽了。不好，龙牙堡蛮族国师拓跋宏，他竟然玩了一手声东击西。一支由蛮族国师拓跋宏亲率的5000精锐，早已绕过了正面战场，悄无声息地摸到了防卫空虚的龙牙堡之下。虾仁，你以为算无一策吗？都将主力都调去了雁门关，这座空城就能挡住我吗？你用妖法毁了大汉的先锋，我就要用这滔天的烈火，将你的老巢和你那如花似玉的家人都烧成焦炭。放火！上天之燃烧的火箭，如同火色流星雨，铺天盖地地射向龙牙堡，瞬间火焰大起。然而，诡异的一幕发生了，距离城墙30步时，火焰一直燃烧不过去，渐渐火势变小。不可能，他什么时候挖了防火隔离带？国师大人，玩火可不是你这么玩的。我教你啊！你不是在雁门关吗？怎么会来龙牙堡？我怎么会知道你要来偷家？拜托，这种声东击西、调虎离山的小伎俩，都是我玩剩下的好吗？国师大人，这就不用你操心了。你只需要知道，今晚你和你带来的这5000废物，一个都别想活着离开。夏人，你别以为你赢了，我就算烧不了你的城，我也要杀了你。来人，保护我，杀了他！只要杀了他，只要杀了夏人，这场仗我们就还没输。送他们上路。锐剑营早已准备多时，数百支闪烁着死亡寒光的复合弩箭，如同死神的镰刀，瞬间覆盖了战场。只剩下拓跋宏一人，孤零零地站在那尸山血海之中。告诉我，呼延烈在哪儿？废物，都是废物。雁门关正面战场的失利，国师拓跋宏也没有消息传来，彻底让呼延烈感到心里不安。30万大军竟然连一座小小的雁门关都攻不下来，拓跋宏呢？他那支骑兵得手了没有？大汉，不好了，国师他们全军覆没了。不可能，连国师都败了。那个夏人，他到底是人是鬼？虾人一马当先，手中的南马刀化作黑色旋风，如入无人之境。这一幕让呼延烈肝胆俱裂。我不能死在这里。大汉，我们又见面了。你到底是人是鬼？败了，全完了。虾人的斩首行动彻底成功，蛮族中军彻底崩溃。士气已泄，中军空虚，现在就是最佳时机。虾人他真的做到了。虾哥牛逼！全军出击！这一战杀到了天明，雁门关外30万蛮族大军只剩下跪在地上的数万降士兵和呼延烈、拓跋宏两人。你们输了，我给过你们机会，但你们的国师拓跋宏策划了火烧龙牙堡的毒计，他试图将我雁门关数万军民赶尽杀绝，此等毫无人性之畜生，当斩！大汉，现在轮到你了。夏将军，雁门关大捷，创下了大秦立国100年以来前所未有的旷世奇功。而曾经不可一世的草原雄主呼延烈，此刻却如同丧家之犬一般困在囚车之内。此次一城蛟龙，这小小的雁门关，怕是再也困不住他。看看你大手大脚的，孩子都被你吓哭了。他就是我们的孩子。这就是当爹的感觉嘛，真他娘奇妙。夫君，你还没给他取名字呢。对，取名字是该取个名字了。看着怀里这个降生在充满杀伐与动荡的乱世之中，却又承载了所有希望与新生，虾人心里逐渐有了想法。我希望他能一生平平安安，更希望他能为这天下带来安宁，就叫虾安吧。好名字。
我家虾人终于在这个世界上有了真正的牵挂。虾人一家3口其乐融融，而另一边，皇宫之中弹劾虾人的奏折正摆在龙案之上。功高震主，拥兵自重，私筑雄城，形同谋逆。好一个杨国松，你这是在逼朕啊！一个刚刚才帮朕稳住了北疆，一个就迫不及待的跳出来要朕鸟尽弓藏。陛下，别生了，喝杯参汤安安神吧。安神？你看看这个，朕现在是寝食难安啊！杨国松这个闯祸，总算是派上用场了。哎呦喂，这杨尚书也太大胆了！虾将军刚刚才为国立下不世奇功，他就敢如此污蔑忠良，该死，真是该死！污蔑？他说的难道就全都是假的吗？陛下，虾将军是否功高震主？老奴不敢妄言，但老奴知道，他是萧镇北的人。魏忠贤的话像一根毒刺，狠狠地扎在了皇帝的心上。没错，萧镇北、虾人，一文一武，一老一少，他们才是真正的心腹大患。启禀陛下，北疆大捷，虾人生擒敌汉呼延烈，阵斩敌酋拓跋宏，30万蛮族大军所剩无几。全歼了，还生擒了大汗，他虾人到底是人是鬼？陛下，杨国松这个老匹夫，竟敢污蔑我大前不是良将，传朕旨意，杨国松罚俸1年，闭门思过。虾人萧镇北护国有功，重重有赏。沙江人问：咱家都是小看你了。龙牙堡将军府，赵怀安看着京城传回来的最新的情报，一脸钦佩。主公，您真是神机妙算，您竟然连陛下的反应都算到啊！不，我算不到皇帝的心，我只是相信，在绝对的实力面前，任何的阴谋诡计都是纸老虎。不过，魏忠贤那条老狗绝不会善罢甘休。既然他要玩阴的，那我就送他一份无法拒绝的大礼。鲁大师也该忙起来了。主公，京城那边明赏暗压，我听说那杨国松虽然被罚，但兵部已经开始以查验军械为由，扣押我们通过商路采购的铁料。他娘的，这帮京城来的远来，打仗屁用没有，搞自己人倒是一套一套的。他们是在试探我是不是一只被拔了牙的老虎。既然如此，我就必须在他们动手之前，向他们乃至全天下展示一下我这只老虎新长出来的獠牙。李疾风，在草原上哪个部落最近最不老实？魏将军，是黑狼部。自打呼延烈大汗被我们生擒后，这黑狼部的首领哈丹就一直在串联其他部落，试图反抗我们的牧奴制度。好，很好，传我命令，点齐300神机营，今夜我们就去斩首哈丹。主公不可，300人去偷袭黑狼部5000人的王帐，太冒险了。先生，时代变了。300步有暗哨，全军上膛。虾人一声令下，300名神机营士兵排成了3列横队。给老子开火！震天的枪响彻底撕裂了草原的夜空，冲在最前的蛮族骑兵如同被割倒的麦子，成片成片的倒下。这是什么药法？草原也该换个新主人了。天神饶命，我等愿降啊！降！我不需要你们的投降，我需要的是绝对的服从，是一群会说话的牲口。带走回龙牙堡。议事厅内，曾经的草原雄主呼延烈看着眼前众人，脸色极其复杂。连哈丹都死了吗？这个男人，他到底是不是人？大汉，几日不见，气色不错啊。罪臣呼延烈拜见天神。天神？不，我是来给你送一场富贵的。从今天起，你呼延烈依旧是草原的大汉。我虾人任命你为草原总督。总督？没错，以后你们草原不用再打打杀杀，你们只需要做一件事，给我放牧。我要你们每年向我龙牙堡上缴战马10万匹，牛羊100万头，而我会赐予你们活命的粮食和御寒的衣物。这就是我的牧奴制度。他既然想把整个草原都变成他的牧场，我等愿为天神笑死。这北境的根基总算是彻底稳了，接下来也该轮到京城那帮人坐不住了。彻底收服草原后，龙牙堡那样飞速发展，一座座高楼拔地而起。夫君，你看，这里再也不是那个鸟不拉屎的黑风口了，这里是我们的家。我们和孩子的家。有了牧羊制度，实力暴涨10倍，这才是我想要的安全感。将军，京城
京城出事了！议事厅内气氛凝重到了极点，虾仁拿着那封血信，手在不受控制的颤抖。苏婉更是瘫坐在椅子上，泪流满面。魏忠贤老贼居然丧心病狂，罗织罪名，将苏氏外祖满门下狱问斩。如此老贼，简直不当人子！传我将令，扩军5万。主公，5万大军，您这是要？他不给我活路，我就自己打出一条活路。5万大军，他终于要走出这一步了吗？主公，5万大军，粮草军械耗费甚巨，更重要的是，我师出无名啊！啥玩意？那老烟狗都杀到咱们家门口了，俺们还要杀？王总其此言差矣。我等若无大义名分，悍然起兵，那便是乱臣贼子，天下人人得而诛之。大义名分，妈的，这才是最头疼的！难道真要背上一个反贼的骂名？将军，洪秀掌柜，800里加急。看清熟悉的字迹时，两人同时如遭雷击。这字迹是爹爹。岳父苏振清，他竟然还活着。贤婿虾仁，见信如晤，吾被魏贼囚于天牢，苟延残喘，本生不如死。然近日竟无意中截获魏贼通敌密信，那老贼竟丧心病狂，欲勾结关外女真，趁皇帝东巡之际发动宫变，篡国夺位。爹爹，都是女儿无幼，到如今还让你身陷牢狱之灾。这个魏忠贤真是天助我也！我还在想怎么师出有名，你倒先帮我把这全天下最大的大义名分给送上门来了。夫君，这次出兵是否可行？没错，岳父大人叫我秦王，时不待我，这就是我一直在等的大义名分啊！主公，京城那边，先生不必再为师出无名而担忧。你看看这个，好个魏贼，竟敢通敌篡国，他这是自取灭亡。啥玩意？啥叫篡国？意思就是魏忠贤那条老狗自己找死。先生，现在我再问你，我出兵5万，名分够不够？够了，主公，这不再是谋逆，这可是奉诏讨贼清君侧啊！传我将令，全军备战，目标神都京城。遵命。翌日，虾仁亲自带队赶往神都清君侧。不好了，虾将军，京城急报，魏忠贤那老贼，他把萧总兵的独子给抓了。不好，魏忠贤这条老狗是要逼萧镇北战队。主公，萧总兵镇守雁门，手握重兵，是我们清君侧的最强盟友。魏贼此举是釜底抽薪啊！将军，京城醉仙楼被东厂查封了，洪秀掌柜失踪了。王八蛋，他竟敢连我的人都敢动！主公息怒，魏贼连出2招毒计，他是想逼我们方寸大乱啊！儿子的啼哭声，妻子的血仇，盟友的危机，洪秀的失踪，所有的愤怒、杀意、牵挂，在这一刻都化作了极致的冷静。先生说的对，他想让我乱，我偏不乱。传我将令，3线并进。主公，王大锤，你亲率1000锐剑营精锐潜入神都，不惜一切代价，也要把萧总兵的公子和洪秀给老子毫发无伤的救出来。遵命。李疾风，调集所有闪电营骑兵，5日之内必须掌控京城通往雁门关的所有要道。我要魏忠贤变成一个瞎子。明白，先生。至于我要亲自动身去见几个老朋友。魏忠贤，你不是要玩吗？我就陪你玩把大的。你就是虾人，大哥在北疆搅动风云，斩杀30万蛮夷的不败战神。我是苏振清的女婿。数日前，虾仁在他岳父的密信中曾提到他在江南留有部友，这才秘密抵达了江南。他是苏大人是本宫的太傅，我是当今陛下的亲姐姐。原来如此，有长公主相助，怪不得岳父的密信能从天牢里传出来。虾将军，以我打开天窗说亮话，魏忠贤杀了我的丈夫，囚禁了我的恩师，如今还要篡夺我皇家的江山，我与他不共戴天。我需要你的兵，你需要我的钱。公主快人快语，成交。好，10万3，进来吧。哎呦喂，虾将军，虾活菩萨，您可算来了。你这是？将军啊，您在北疆倾销神粮是救了万民，可也断了我们这些粮商的活路呀！我靠，忘了这茬了，我这降维打击把友军也给打了。10万3，虾将军现在是自己人。对，自己人。将军，您说吧，你要多少钱？我10万3，别的没有，就是钱多。只要能扳倒魏忠贤那老狗，我倾家荡产在所不辞。钱我自然要，不过在要钱之前，我想先请沈老板看一场烟花。
烟花，不错，江南制造局是魏忠贤在江南最大的爪牙，今晚我就用他的命来当我们结盟的投名状。家人亲率神机营精锐，在叶子的演出下，悄无声息地来到了江南制造局曹化纯府外。曹化纯，魏忠贤的干儿子，江南最大的钱袋子，杀了你就等于斩了魏忠贤一条胳膊。夏将军，这都无力开外了，您这烟花能打得中吗？打中。沈老板，你看扁的不是我，是科学。目标曹化纯府邸。好啊，等蒋家把这尊观音像送到干爹面前，干爹一高兴，蒋家这江南织造的位置就更晚了。什么声音？只见一颗燃烧着火焰的流星在曹化纯那惊骇欲绝的瞳孔中飞速放大，恐怖的爆炸声轰然响起，整个府邸瞬间化为灰烬。而另一边，沈万三和长公主呆呆地看着远处那化为虚无的江南织造局。夏将军，您这真的是烟花吗？本宫果然没有看错人，有了这神器，京城之乱必能平定。江南炮响，天下震动。虾仁在获得了长公主和沈万三的无限财力支持后，清君侧大计正式拉开了序幕。3线并进，第一线北境草原，呼延烈遵守承诺，亲率10万草原铁骑，以为大汉复仇之名，悍然突袭辽东。魏忠贤的秘密盟友女真大军被呼延烈死死牵制在关外。第二线神都京城，李疾风率领5000锐剑营精锐，化整为零，如同幽灵一般潜入了京城，控制了所有关键节点。第三线江南之地，虾仁和萧振北的大军在沈万三的财力支持下，奉诏讨回，兵锋直指神都。3日后，乾元皇帝的车驾正式启程东巡，魏忠贤的篡国阴谋也在同一时刻发动。而在密室之中，虾仁看着刚刚传来的情报，杀意满满。终于要开始了吗？我要送你们一份大礼。李疾风，来，通知下去，即刻动手。是夜，就在魏忠贤调兵遣将，准备在东巡路上弑君篡位之时，他最疼爱的侄子小千岁魏良卿在秦淮河畔听取之时被一剑封喉，京城彻底大乱。东夏党，咱家要你们血债血偿。小千岁魏良卿的死彻底让魏忠贤丧失理智，爆发出前所未有的疯狂杀意，调集东厂和仅剩女真叛军，疯狂地清洗着京城内的东夏党羽。而另一边，长公主更是在皇宫内紧急宣布皇帝已驾崩于乱军之中，并拥立年幼的太子登基监国。与此同时，王大锤率领的锐剑营精锐对防守空虚的天牢布满了奇袭。晚来救你们了。外城，大锤带着萧振北和2位大兵终于会师，倒是虾仁一直看着眼前这座即将迎来新生的皇城。虾仁，你是有大人，一切该结束了。红衣大炮，给我轰开城门！炮火轰鸣，京城那坚不可破的城门，在超越时代的恐怖力量面前化为了饥渴。闪电营与锐剑营的钢铁洪流，高喊着清君侧，好国贼的口号，杀入了皇城。夏人，你这个乱臣贼子，咱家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乱臣贼子！这句话你还是留着去跟我岳父和我苏家那惨死的上百口人命去说吧。一代奸宦就此伏诛，这场京城之乱也随着魏忠贤的死而结束。虾仁因清君侧救驾有功，被尊为镇国公，永镇国朝。而那场本该席卷天下的女真之乱也烟消云散。半年后，江南苏家陵墓前，一身长服的虾仁正陪着苏尔和他那早已被救出的父亲苏振清祭拜着苏家的亡灵。娘，女儿不孝，到现在才来看你。爹爹，我们回家吧。官儿，这天下终于安稳了。